康丽老师啊，以前啊，要上课以前啊，较早拢是爱煮早餐，啊，早起煮好，吼，啊，到爸妈去上学，就这囡仔就看到我故事，讲要跟偶像学习，开始早上吼，孩子起来煮早餐，哦，所以我想起咧，后来这册啊，这对孩子的潜移默化真的是不得了，啊，我常常在想讲吼，我嘛真幸福，你知无？因为就是讲，我较早呢，生活怎呢艰苦，啊吼，我感觉这本册是八年前写，迄阵啊，拄啊好43岁，我在43岁，我就帮我写这浙江人的在地游客会，这本册拢写2年，吼，写这本册哦，每一个字拢是老师亲自安尼落去写，啊写吼，常常暗时啊写写到哪写哪吼。真的是哈，今晚我看见嘛是都是安尼吼，不由得会掉泪。啊，这本册哦，大家拢看过，然后总统马英九看过，前总统陈水扁看过，副总统这个吕秀莲看过，当今的副总统吴敦义伊嘛看过，绝对没有讲谎话，你们可以录音存证，拢看过。啊，所以我的感谢哈，真侪朋友看过，拢甲老师鼓励。哦，所以这本书老师郑重的推荐。哦，我讲这幸福的啦，因为我就是吼，艰苦到爸爸写这么感人真实的故事。你今仔日吼，也叫吼咱连胜文来写。我有时啊吼，这个吼，甲连胜文讲，哎，啊吼，连公子，啊吼，这个你若有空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们帮老师啊，到底来做演讲。哦，哎，讲老师啊，要讲什么啦？我讲阿来讲吼，咱来奋斗啦，吼、哦，这个过程啊，你早点生人话题讲，老师啊，我袂好讲呢，我无啥物奋斗啊，啊，我着运气好啊，阮爸爸妈妈甲我生来，啊，着生个人家啊，啊，从小都是最好的啊，学钢琴，学音乐，学美术，啊，偶这偶那，我就不小心成功了、啊，我袂难讲。所以啊，那些啊，生长在吼、哦，这吼、哦。幸福美好的家庭的这囡仔，伊真的没有这种体会。啊，当康丽轩老师吼，啊，生在这个艰苦人的这厝诶，我就有这个体会哦。所以呢，大家比较能够有同感哦。再来呢，那不要口出恶言哦，那卖口出恶言，你讲情绪掌握很重要哦。你脾气好不好？脾气好不好？有人脾气不好吼，还是爱生气的，你知无？哦，我认为吼，咱若再爱生气的人吼，咱即摆开始，好不好？别累个伊，每个人都有嘴巴，对不对？你的嘴巴在哪里？指给老师看好不好？嘴巴在哪里？对啊，咱讲到一嘴对不对？啊，嘴要来从阿遐啊，嘴有两大功能嘛，要来讲话，还要来食物件，对不对？这个就是嘴巴的功能。啊，食物件一定爱食，爱用嘴巴。但咱厝是在讲话，你爱记诶，咱爱讲好咧，了解无？咱个嘴唔好来讲咱个是是非非，很不好。因为佛家有讲，你今仔日咧，咱个嘴也是讲歹话，对不对？后摆去挂歹，你讲咱个回向在你的身上吼，也是你子孙的身上，所以大家吼是要相信的哦。啊，我感觉吼，即个代志是一个观念呐。我甲伊讲，阮搞一件代志啊，即个代志讲，阮小妹没有关系。讲真个呢，阮妈妈是教个囡仔，啊，阮两个呢就是无饲我啦，哦，翁星体，小时候就是往生，就剩七个对不对？啊，七个呢，同岁汉个呢，因为饲袂起，查甫就互人无去饲，所以厝个是六个。啊，六个呢，就是一个查某的，五个查甫，啊，迄个查某就是我的小妹。啊，讲我的小妹，我对伊是真歹势，你知影无？长得国色天香，窈窕美丽，皮肤白泡泡又咪咪，好像山东馒头。但即马还袂嫁，啊伊吼，还袂嫁原因吼，一半是我。